所以第三堂课哈，我来听听看，第三堂课那个谢老师他说有一些影片，比较活泼的影片。那我们希望后面各位同学，如果你有问题要请教谢老师，要把握时间，好不好？好，来，继续啊。OK。你给我问哦。我刚才有跟老师谈到一些问题，我在谈的时候发现了一个蛮有趣的问题哈。既然有念工业设计毕业的学生来跟我们那边有在做传统工艺做钢，他甘愿他已经毕业以后，他对工艺，比如说他对木材有兴趣，他大学毕业没有往他学的东西去，然后我们台南有一家英传大街哈，专门在做神教的啊，我后面好像有一个，先给你们看一下好了。这个也是台南新传奖哈，这个台南有一个地方蛮出名神农街，我就住在神农街哈，这个地方只有台南是很出名的老街。然后这个做神教的那个老师叫王永川老师，他也是国宝级的人物，已经得到新传奖。结果像你们这种年轻的女生毕业哦，那个一定有上港夫哦，但是你要知道，现在港夫哈，不像有基本工资哦，他一个月有可能从300-400块这样子而已的薪水啊。但是你要知道，目前台南市的传统工艺的产业哈，生意非常好。你别我这个生意弄个白牡丹、白上当。哦，有的人甘愿说，在学校学完一个学程以后的话，他看到这个后面市场的潜力，所以说他甘愿去这个地方当学徒啊。但是我觉得他是看到什么东西？哦，他看到往后的市场，在传统艺术在台南市这一块哈，这10年内订单爆满，所有的爆满是怎么样？未来这个物件啊，越来越多。然后一等的话，像小朋友印传在这物件，拢摆2单2年以上。啊，像我刚才讲的增配的这要摆5单，要排5年，啊，生意是超好的，做不完。为什么有小朋友一跟我们讲后，他去那边做基础的工作，微波刷做磨砂纸的工作开始，哦，但是他就看到后面的市场。但是一般如果说一个工艺的学生，至少要5年，去塞他的努力工作，但是他甘愿投资5年的时间，在那个地方慢慢学，学完的时候一定是出来以后，一个个人工作室一定有订单，因为传统产业在台南的发展非常的好，所以说像这边的话你一般像雄鹰传北来，因这些这做神教的，以前这是叫的吼。其实就是新命神明出巡在做的神教这个是比较特别，因为它的科工是比较细腻的，这是嘎当里96的东西这个是几乎可以指定为国宝级的东西了。一个神教的这个回汤就是从它的雕刻的东西非常的细腻这是清代的东西不是他们做的只是说。你要知道说，这是变成一个版本，一个版样就对了。古代的东西的设计感会不会输现代？如果你仔细看的话，其实不会。你看它的东西的设计，这个后靠汤在这个地方你看它的设计都不错。你看这种设计的考量，基本上少年郎也不见得能画得出来。你看在200年前有办法说有这么样，但是200年后的现代有没有办法？其实是有办法，但是你要很努力你真的要很努力才有办法。一块木头可以雕的。没有嘎当里就是2块木头，嘎当是红色的红的龟变乌色的，然后这个地方是镶嵌的解炉茶是黄的黄杨木那东西。他怎么做？我这边就是说嘎当茶是欧线嘛，上面是黑色的，有没有？这是黑色的这边是高贵的黄杨木，他要先把一些东西用线锯把它锯起来
哦，然后再下一张，哦，然后再把它镶到里面去就对了，有没有？哦，这边先把这个黄杨木那种高贵的东西弄好，然后在这边会打一个洞，然后把这些东西镶进去，所以说能够加当的九六哦啊，现在这个也非常风行哈，这个也非常风行，有没有？哦，加当是红色、黑色的嘛，啊九六茶是白色的，哦啊这种镶嵌是把这个东西白色的东西镶到里面，哦啊里面要挖洞嘛，哦啊弄进去，然后再画线，哦把它这个是修补的，是刚好这边做好了，这边还没做好，对不对？哦再把它修进去的。哦啊，所以说它这个都是以前早期留下来的工艺性的东西啊，也蛮多的啊。因为台南这是台南特有的，别的地方走出台南的外，云林啊、台中啊，几乎就没有看到这个东西。哦啊，因为台南是一个文化古都嘛，所以说对这种东西反而他非常的在意哈，非常在意。然后包括你看，这也是文创啊，虎爷他把它雕刻成各种的方式。跳脱另外一种让人家收藏的东西，这个也有啊。这个神像，这个黄德胜师傅的哦、然后银器，你看这个丝线那么细，现在去学这个银器的人也很多，因为他以后可以把传统东西变化出新的啊吊饰啊，还是银饰啊、戒指啊，什么东西都有啊。然后神明的帽子，这种市场都非常的大，哈。哦，所以说一般综合工艺是集雕刻、泥塑、安金彩绘的工法艺术的传承的造像工艺哈。所以说它能构成这个一些栩栩如生的东西，一定要有所谓的艺术价值。当也是工艺师嘛，就是拿我的能力、我的工来产生艺术的产品就对了哈，产生艺术的产品。啊，然后我现在你看到的都是台南的极品寺庙的里面的东西哈，里面的东西哦，这一件400多万，这件可以买，到底是清楚啊？这一件哦，可以买一间房子的，哦，如果以这边可能是买一间公寓了，哦，有没有？哦，但是里面是工艺师的创作灵魂嘛，展示它艺术涵养，哦，有没有？哦，然后神像里面也有泥塑，哦，这个就是泥塑，哦，这个就是泥塑就对了，哦，有没有？这个神明都有一个神明的故事哈，有一个神明的故事。因为台南市是台湾最早发展的地方，所以说它里面寺庙林立，哦，然后历史悠久，人文荟萃嘛，然后里面艺术作品有匾额碑啦，然后神像啦、神教啦、供桌啦，宗教用的东西里面都有，对不对？这是赤崁楼啦哈。所以说因为它有比较不一样，它是一个庙哦，所以说它有支撑了很多市场的东西在里面哦。但是台中可能就不像哦，台中就没有像寺庙林立有一些传统工艺的东西哦，可以把它弄出来一般庙宇的话。一定会入龙门出虎口哈，这个就不是我要讲的重点因为今天我们要讲到神明我就带一些神明的影片给各位看哈比如说台南，因为你们都满16岁了嘛，这边有未满16岁的吗？没有嘛台南有一个做16岁的习惯，其实做16岁的习惯不是只有台南而已的，在以前的海边，在海边的地方都普遍都存在，在福建的这个地方也都有，因为以前给用大栏杆。我长大成年以后的话，以前会搬运嘛，以前都搬运工人嘛，然后未满16岁的时候只能领童工比如说我1个月1000块，但是我童工1个月只能给一天1000块，然后童工一天只能给你500块而已但是我一定等到我成年以后，以前也比较早熟嘛，成年以后怎么样？我需要领大连的钱，那怎么样？我一定要做16岁，让人家知道说我已经成年了我已经满16岁了你要知道有这个意义然后我放一下包老师频道的节目，让他们知道台南的做16岁的风俗习惯
点甲照顾，所以就愈做愈袂干啦。所以本来的一站，演变到即摆的3站。第一站就是代表福寿相传，第二站代表着会用亲像个皇帝仙境，过着无忧无虑的生活。第三站就是代表子孙会当代代相传，香火不断。说得好啊！想要往上跳之前，必然要先蹲下。这就是告诉我们，想要成功，就必须先学会谦卑。端妻娘妈庭的弯腰屈膝，就是要让学子们懂得谦卑与感恩的重要。16岁正属叛逆时期，如果在这个时期能够把这样的观念放在心上，想必未来之路也一定能展翅高飞。是开阳宫为着要互做16岁仪式更加盛大，互参加的学生应该有所获才来参加。目的是希望讲参做16岁的学生，拢能够好好读册，考到理想的学校。你看我，咱即马徛尾啊，家己路上，是是，这感觉足特别的啦，因为起码在这街上走，你就还有这个机会，因为你还是在做16，所以咱才有这个机会才安全。这个台南的为什么要介绍做16岁哈？
就是台南有一家全台只有这一家哈，拜开龙公哈，拜天禄七彩牛哈，所以说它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说，以前我台南人的无做16岁，就是拢古早就是伫厝里做嘛，做了的时阵，了的时阵还去七龙妈遐拜拜，但是迄是安那，迄是有钱人较有办法人去做。一定是要有钱啊，然后你要去请人客啊，因为我不知道你们这边的同学有没有人做过16岁的？我可以了解一下吗？有没有人做过16岁？哦，几乎都没有。那没有人做过，因为现在很流行补做16岁啊。如果台南他后来都会办一些体验营哈，然后补做16岁，你知道旗帜买好像要花个3000块5000块吧。但是如果对小朋友的话，他是觉得有意义啊。你穿个状元服，还有一个游大街，你现在也没有这个机会了，只有那个时候才有办法说游大街而已。所以说这个然后一般学生的话，为什么会去开龙宫拜拜？除了说感谢他以外的话，以前有一个风俗习惯，这更管哈，就是说。咱细汉攀油漆的时阵，那怎么办？有时候都会去庙里求个香火袋，香火袋咱就讲这种就更管，就是有一个香火袋带在身上，然后一般是看你主事神明，也不一定要青牛马啦，有人买拜九头公、拜地牙公、拜关地牙也有，但是到满了16岁以后爱退管，就是说你已经成年以后的话，就不需要说再有婴儿的保护神啦。然后就把香火退出来就对了，就不需要再有青牛妈的保佑了，所以说这个风俗习惯一直在延续就对了。然后拜青牛妈的话，目前看起来的话，好像1年只有1次，那边人比较多，其余的话也比较少。所以说我后来的话，我等一下会介绍另外一个临水夫人嘛，临水夫人的陈静夫因为她是。以后的你们女生如果要生产都会用得到，因为它是专门在救产难的神明。你不要说不相信，因为我在那边采访很久了，很多护士都去那边拜拜。为什么护士也会去那边拜拜？因为当你现在科学进步没错，但是还是有很多无法预料的事情。但是宗教是怎么样？要求一个心安，因为。女生怀孕的过程的时候，怀胎10个月，当你怀孕的时候，就有很多事情会发生。小朋友有没有心跳？有没有会动？不动了怎么办？然后找医生没有得到一些好的帮助还是慰藉的时候，只好要找神明帮忙。这种情形是常常看到的。所以说，然后也有说，生不到男生怎么办？生女生。怎么都是，因为现在是女男平等的，但是以前是重男轻女的社会，所以说都要去求神明保佑，以前有一个风俗习惯，白花丢白花就是生男生，丢红花给生女生就对了，等一下电视节目，因为我觉得3个节目它有一个好处，它都会设计一些脚本，然后主持人他要演，然后我就负责解说然后看节目的话，因为他们会有比较轻松的方法来说，不然我现在讲一讲，你搞不好回去就忘记了。但是看影片的话，还会有一些印象刚好他们的节目的话，讲到神明一定会请我去讲所以说也好，刚好有一些那个有那个做16岁，还有另外一个我应该有我放进去，我看一下哈。像有16岁，临水夫人庙这边我数有点不明，我需要记住。
先歪掉，放一下。拿个道具。你们不要欺负，你不要欺负玉贤哦！我先告诉你哦，